我为你读的是诗人舒婷的作品《至》。你是郁森森的园林，我是活泼泼的火苗，鲜丽的阳光漏不过密叶，你植根的土地从未有过真正的破晓，而今天我却来重蹈你被时间的落叶所掩藏的小道。如果它一直通往你的心中，那么我的光亮就是一拱美丽的红桥。逃遁吧，觊觎的阴影，让绿苍苍的生命重新波动在你的枝条。碎裂吧，固执的雾壁，从你的面目之后抖露大梦初醒的欢笑。我是火，我举起我的旗子，引来春天的风，叫醒热烈响应的每一株草。如果我熄灭了，血色的花便代替我，升上你高高高高的树梢。